是不是？我期待。红安合一起。竟然还有好多老乡没有骑过这个火猪日子，是真的好可惜呀、我这个伙计叔叔很喜欢骑，你看着。带个小人我就都骑过。特别的鲜。也香。直接给我铲到高头烤哦。看着那个汤哦，真鲜。很欢喜吧？很香，很香，很鲜哦。又嫩又鲜又香啊！有一款跟你们有鸡板也包的啦。包的嘞。包的也着，都是饿了可以吃。这个以前我这个把鸡蛋铺鸡，对，下这个都吃过的。各种弄的少，对吧？这个就是活胚蛋，大概孵化了10来天的一个鸡蛋啊，没有成型的。那这个部位的话有点硬，肚子不饿的话可以不用得起啊。然后这一部分是蛋黄，然后这一部分就是胚胎啊，特别嫩，很鲜很香啊。这就是蛋黄，特别好吃啊，一颗包。还有的，再吃过不到喂。这真的很好吃啊，有香辣的和无香的，跟以前500的一模一样。那这个是香辣的，这个是无香的啊，根据自己的口味去选择，非常好吃啊。买的越多，价格越低，越划算。左上角链接去下单啊，走，我就有事去了啊，走，上天聊。